打包好的菌汤包，因为之前那个袋子不够，老谭只买了100多个，然后我们现在用的是这个袋子，还有这个托盘，就会有几种袋子嘛。这个是很多朋友订的，都是三包三包订的，三包比较划算一点哦。我拆一包给大家看一下，品质怎么样？这个是已经称好的，可能它会有一些松出来的哦。有点难拿，咱们拿出来的时候可能有一些会遗留在袋子里面，倒出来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我们的菌汤包，然后这里面还掉了有100克的哦，它是净重100克，加托盘做加袋子大概是110克。这个是那个羊肚菌鹿茸菌，这个是黑皮鸡松，然后这个是鸡油菌莱参，这是叫什么来着？鸡松茸，哇，上面有虫草花、红枣、枸杞，都是在下面的哦。这个是刚好是100克一包，它有一些可能大朵一点，它就会看起来少一点。有点难装这个袋子。这个是竹荪。咱们不喜欢吃竹荪的可以不放哦。这个是配好的，煲汤的话比较鲜。老谭他们去看那个果农的果子去了，他说想收那个果农的果子帮他卖。这里都是三包三包的，全部都是朋友们订的，这些是已经打包好了。这个是不是洗洁装的装法了？我看是装了几个，那是之前装的。这个啊，大家收到货就知道质量怎么样。我们都是给大家精心搭配好的，有的它可能小朵一点就会放多一点，有的大朵一点呢它就是放少一点，但是它都是按重量来的，100克的啊。听到他们回来了，看了怎么样？看了怎么样？果子很漂亮。这个就是那高山上的橙子，就是好吃的。就是今天早上去那里，你去山上面看了是不是？对啊，去山上面了。你还包没有几家？那大哥觉得怎么样吗？好吃啊，那高山上。那个路很滑的，我看它都没有铺水泥。那个雾蒙蒙的，那个加上他帮挑，就是我们挑。他帮挑的，他帮挑的没事。那里有多少？1万多斤。估计是这样不？具体是多少？没称，要称过才知道。大哥，我今天有朋友跟我说，你说了什么不该说的话？你说徐姐。说什么？你说。你说还不如自己过是不是、啊、你是不是说了我本来大声习惯了嘛，一个人习惯了就是都是一个人过得多啊，是不是有是不是有个词叫做恐婚症啊，你要是不想那个你要跟徐姐说清楚嘛，是不是你不能等一下又带她去买礼物，等一下又什么什么的，你又不想结婚，那你想打光棍你就明说嘛，是吧？怕结婚啊，应该是吧，怕结婚。我只是习惯了一个人生活，不是习惯了一个人。你给小姐说话，我不要。又不臭牛屎，你怕什么？你以为我播出来都是臭牛屎啊？给小姐说，你是给徐姐说，给徐姐说。来过来，我不给锅子都没人吃的。你给徐姐吧，你去拿去给徐姐说，徐姐搞了一天了，去了。肯定她也说臭牛屎的。